我们在飞火山，孤军坚守了5天5夜，我的战士们都是啃着石头过来的，这仗都白打了吗？ 军长，这次是我误传情报，才让我军临时调整部署，让敌军尾巴师从眼皮子底下跑了，我才要负这个责任。站住！干什么去？我找彭老总请罪，他要斩马谡，就让他这么样答应。给我回来！ 胆子不小嘛，还敢去找彭总请罪？我梁兴初还没死呢，你轮不到你。刚才大家都嚷嚷了半天，情绪都不小，但是我告诉你们，三十八军是靠拳头说话的，不是靠耍嘴皮子。要真想给三十八军争口气， 那就回去，好好总结。抗美援朝不是打一仗，下一仗，咱们就算是拼上老命，也要打出点名堂来，打出三十八军的威风，那才是面子，明白吗？老梁，小小气啊！各位师长，都坐下吧。梁师长，坐下吧。 敌人在整个战场上，现在已经投入了5个军，13个师加上1个伞兵团，已经达到了21万人。敌人增兵不少啊，我们在人数上是不占优势的。西线，现在由美第8集团军指挥美1军、美第9军和南朝鲜第2军团，共计8个师、3个旅和1个伞兵团，分2路向北进犯。 一路是新义州方向，一路是经西川向江界方向，在东线，美第10军和南朝鲜第1军团由长津地区在向江界发展，最东面还有一路敌人在沿着东海岸线向图们江方向进犯。这美帝啊就是个王八，只顾野团。那行啊，来我们这饺子馆重新开张，我们给他包一个 特大的陆丸子，从目前的情况看啊，这个麦克阿瑟是完全没有接受教训，依然是沿着交通线，多路分兵冒进，东西两线分离，后方空虚，这样就非常便于我们迂回穿插，断其后路，然后再各个击破。关键这要看我方的执行能力。嗯，毛主席指示啊，今年呢， 我们呢还得再打一仗，要把这个战线呢推到平壤和元山一带，争取找机会呢消灭敌人至少6到7个团，使敌人呢由进攻变为呢防御，以便我军将来大局反攻。如果呢我们能够利用这次战役消灭敌人至少2到3个整师，那么朝鲜战局啊 将发生基本变化。我一直在想，我们的问题究竟是出在了哪儿？不是我们的作战方案不对，也不是我们的战士不够英勇，而是我们过分的强调了慎重出战，过分的强调了要有充分的把握。我们太想打好入朝第一仗，结果呢，自己捆住了自己的手脚。而我们现在要做的 是要把彭总的批评转化为部队的战斗力，放下思想包袱，打好下一仗，赢得我们三十八军的荣誉。同志们，有没有信心啊？有！有，还是政委水平高，讲话讲到点子上了。同志们，有一句话叫做"知耻而后勇"。 下一仗，我们一定要放开手脚，拼死一搏，痛痛快快的狠揍美国佬和李承晚的委屈一顿，为三十八军宣誓。
这是彭总给我夹的一道菜，飞虎山上的石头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彭总在意我三三五团的将士，说明我三十八军还是在彭总心里的。从今天起，我会每天把它放到饭碗里，每顿饭它就是我梁兴厨的菜，直到我三十八军打翻身仗的那一天。主席的电报当中再一次明确，为了撕开这个战役上的口子，德川必须要打好。德川打好了，一顺百顺；打不好，可能会影响整个战局。因此，明确要求我们要派一支得力的部队放在这个位置上。彭总，我推荐四十二军。他们在黄草岭阻击美军和南朝鲜军八万多人，长达十三天。从经验和士气上来说，都是不二人选吧。德川要是交给四十二军呢，稳了。彭总什么想法？四十二军的能力嘛，当然没得说。但是呢，我是想把这块石头啊，交给另一个军去啃。三十八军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没问题。好啊，这好。梁军长今天被老总狠狠地骂了一顿，肚子里有火发不出来呢，这不正好吗？啊，就让他带着这个满腔的怒火到战场上去发泄，这一上去变成疯狼了。彭总，你可是有名的忠厚长者，怎么又用上心计了？哎呀，我关心他是真的，我骂他也是真的，我不骂他他能进步吗？啊，别说这个梁大牙很有种啊，跟我顶嘴呀！哎，这也是我欣赏他的地方。大家再给他个机会吧。这个三十八军是英雄还是狗熊，在此一战，好不好？好。赵丽到，马上把今天会议上形成的作战方案整理出来，请彭总过目，然后下达各军，上报给中央军委和毛主席。是。等一下。再加上一条，询问一下中央，在苏联购买的汽车什么时候到位？是。我看眼下最重要的战略任务就是修路，要修几条宽大公路，通达德川、宁远、孟山区域，而且要修得好，修得宽。这样才方便我们打胜仗。另外，请高岗贺锦年尽一切可能，保证东西两线粮弹被俘的供给。主席，朱老总，斯大林同志发来电报了。哎，斯大林同志是怎么说的？斯大林同志赞同由金日成首相、苏联驻朝鲜大使史蒂科夫和彭德怀司令员组成三人小组，决定我自愿军和朝鲜人民军军事政策。另外，他同意由彭德怀司令员统一指挥。好啊，这样一来，彭老总再做决定啊，就容易了。彭总说是向我们介绍一下下一步的作战计划，其实啊，是请我们支持他。他彭总在前面打仗，有我们三个人给他做后盾嘛。要保证啊，没有人给他添乱。